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我家里看电视的这个设备。我这个设备已经用了有几年了啊，它是一个支持谷歌 TV 的一个电视盒子啊。我当时买的时候大概是200多啊，它支持这个杜比音效和 4K，正好是符合我家这个电视的，因为我这个电视也不贵，买的时候也就是1000多的这个电视。因为电视是支持 4K 的，然后还有这个杜比音效，所以说呢，这个电视盒子呢和这个很搭配啊。主要是前提是家里一定要有网络，也就是才能够使用这个电视盒子啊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有朋友需要的这个，可以来评论区私信我啊，我可以把这个电视盒子啊这个购买渠道给大家说一下。其实这个很便宜呢，也就是200多块钱，我用了大概有3、4年了吧，还是非常顺畅的，也不卡，这操作也是非常的顺的。希望大家给我点赞啊，关注啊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